是时候展现我米其林大厨的才艺了。鸡薯片、溜溜梅，没几个能用的呀。叶展寒小朋友是专门来坑姐的？试试。 希望这坑姐的配方不会把烤箱给炸掉，马上就好了。 既然说好，你保证不会嫌弃。饿到现在，再嫌弃也没有办法。要不还是算了吧。 你确定是饼干，而不是黑暗料理？嗯，要不我先帮你试,试。哎，我自己来。 品像虽差，味道上可。拙劣的演技已经被我看破了，不好吃你就别勉强。这叫善意的谎言。如果我是说如果，我也对你说了善意的谎言，你会怪我吗？你骗的还少、啊、第一次见的时候。 明明叫叶振寒，却骗我叫陆瑶。对不起，其实我也不叫叶振寒。你不仅骗人，还偏心。怎么了？么了？ 怎么办啊！我真的不是故意骗你的。记住了，我们的直播间物美价廉，店主好，关注就像捡到宝。 今天呢，就直播到这里了。我们的春季新品一定会准时上新的，到时候让陆公子继续承包你们的美丽。拜拜。艳艳，我的美丽是快要撑不住了，你的才华什么时候跟上呀？哎，不要假装听不见。设计稿呢？哎，陆公子。 我问你一个问题，嗯，如果你交了个男朋友，但你发现对方的身份、名字都是假的，你会怎么做？我会怎么做？我当然把他拖出去斩了。啊？你不会说的是，你和顾言洛吧？明天枕寒就要回归金融学院了，她是顾言洛的女朋友。不对，我才是顾言洛的女朋友。也不对。 反正就是大家都觉得枕函是顾源路的女朋友，连他自己都这么认为。你是说担心照顾源路的智商，这件事儿纸包不住火啊？嗯。所以不能等火烧起来，那样我肯定会死得很惨。嗯，我一定要在他发现之前主动坦白，这样就能死的好看一些。什么？对啊。 我一定要在最浪漫的情调、最放松的情景、最坦诚的氛围下向他坦白，赢得原谅。给你的勇气点个赞。嗯嗯。哎呀，这儿再来几个字母，这儿挂几个彩带。哎呀，这么浪漫。 应该能让他一时肾上腺激素飙升，头脑一晕，原谅我吧。不行，我得再换一个让人上头的造型，提高一下成功率。